行车的英文是 Patton， 中文的直译是四轮马车的意思。它起源最早要追溯到1930年代的美国，发展到现今社会。大家选择旅行车的最大理由，可能是比普通三厢轿车有着更好的装载能力。带上装备，领上娃，一场说走就走的旅行就是这么轻易。世上本没有到不了的远方，有的只是下不定的决心和迈不出的第一步。今天的文章，小编就给大家推荐几款有着超高性价比的旅行车，助力大家勇敢迈出第一步，在旅行中找到新的自己。今天要为大家推荐的三款旅行车分别是上汽斯柯达明锐旅行车、上汽通用别克悦朗、一汽大众魏领，他们的表现如何？我们一起去看看吧。推荐车型，上汽斯柯达明锐旅行车，厂商指导价12.49到17.49万元。明锐旅行车的外观采用斯柯达最新的家族式设计语言，前进气格栅采用直瀑式造型，分体式大灯的设计彰显着个性。这样的设计给人一种仿佛永远分离却又终身相依的感觉，法系浪漫典雅，简约风明显。内饰同样沿袭了斯柯达家族典型的造型风格，简单干脆的中控布局令人十分熟悉，无需纷繁复杂，操作便利和实用性才是明锐旅行车所追求的。而三辐式方向盘握感则一如既往的优秀。配置方面，2018款明锐旅行车全系配备了主副驾驶座安全气囊、儿童座椅接口、 KBS 防抱死、制动力分配、9英寸中控大屏、 GPS 导航系统、语音控制系统，在安全性、娱乐性方面都有保障。另外，2018款 TSI280DSG 旗舰版还配有刹车辅助、牵引力控制、车身稳定控制、上坡辅助、腰部支撑调节、主座椅记忆、后视镜记忆、双区自动空调、无钥匙进入启动、电动后备箱等功能配置，都是日常使用度较高的配置，有效提升了舒适便利性。明锐旅行车座椅材质根据其车型的不同，分别配有织物、布皮混搭和皮质三种材质。座椅内部填充物较软，加上包裹式的设计，使其舒适性十足。车内部分空间展示，明锐旅行车行李箱布局规整，在标准模式下的容积为610升，将其后排座椅完全放倒后，行李箱容积能扩展至1740升。登山露营时放个帐篷及行李足够。明锐旅行车共有三种动力可选，其中1.2升和1.4升均为涡轮增压发动机，同时还有一款1.6升自然吸气发动机可选，其中 1.4T 发动机最大功率为110千瓦、150 PS， 峰值扭矩为250牛米，百公里综合油耗低至5.7升，也为日后节省了不少用车成本。传动方面，涡轮增压车型均配备7档双离合变速箱，而 1.6 升车型则配备6档手自一体变速箱和5档手动变速箱，车型小捷。明锐旅行车无论外观还是内饰，整体的设计风格都偏向法系典雅简约风，更加注重舒适性和实用度，加上丰富的配置和良好的操控，相信会吸引到追求简单注重使用感受的消费者。别克悦朗推荐车型，上汽通用别克悦朗厂商指导价9.49到12.19万元。悦朗采用了别克全新的家族设计理念，飞翼式镀铬进气格栅与大灯相连，更有整体感，贯穿式腰线让整个车身侧面看起来更加修长，尽显旅行车的风采，尾部造型饱满，层次感十足。内饰方面，悦朗沿用了通用经典的环抱式中控设计，镀铬和大面积的软性材质相搭配，让整车内部看起来更加具有品质感。三辐式方向盘采用真皮包裹，握感厚实。配置方面，2018款别克悦朗全系配备了主副驾驶座安全气囊、前侧气囊、儿童座椅接口、 ABS 防抱死、制动力分配、刹车辅助、牵引力控制、车身稳定控制、上坡辅助。另外，2018款 18T 自动旗舰型还配有无钥匙启动、倒车视频影像、主驾驶座电动调节、前排座椅加热等功能配置。别克悦朗全系均为皮质座椅，填充物柔软且包裹性不错，但全系都为手动调节，后排无中央扶手，整体舒适性略有遗憾。车内部分储物空间展示，悦朗在标准模式下行李箱容积为355升，支持后排座椅放倒
放倒后，行李箱则能扩容至1281升。动力方面，悦朗分别搭载 1.0T、1.3T 两款发动机， 1.0T 涡轮增压发动机，最大功率92千瓦，125PS 5600转每分钟，峰值扭矩170牛米，23600转每分钟。 1.3T 涡轮增压发动机，最大功率120千瓦，163PS 5500转每分钟，峰值扭矩230牛米，18004400转每分钟。传动部分与 1.0T 涡轮增压发动机相匹配的是六档手动六档 DCG 智能双离合变速箱，而与 1.3T 涡轮增压发动机相匹配的是六档 DSS 智能变速箱。车型小捷，作为主打家用休旅车的悦朗，外观和内饰和设计都偏向年轻化，加上丰富的车身颜色及配置，相信会吸引到不少年轻消费者。一汽大众蔚领推荐车型，一汽大众蔚领厂商指导价 7.60 到 10.59 万元。外观方面，进气格栅采用了铠甲式设计，使整个前脸造型更加硬朗。车侧的设计是蔚领的亮点，前低后高的悬挂标定使车辆更显运动，尾部造型十分饱满，银色护板搭配黑色装饰件，与前脸设计形成了很好的呼应。蔚领的内饰沿袭了大众家族式设计语言， T 型中控台做工细腻，覆盖大面积的钢琴烤漆饰板搭配哑光的皮质方向盘，层次感十足。大众经典的双炮筒式仪表显示清晰，较为实用。配置方面，2018款一汽大众蔚领全系配备了主副驾驶座安全气囊、儿童座椅接口、 ABS 防抱死、制动力分配、刹车辅助、牵引力控制、车身稳定控制、上坡辅助。另外，部分高配版车型还配有无钥匙启动、后视镜电动折叠、前排座椅加热等功能配置。蔚领座椅材质根据其车型的不同，分别配有织物、布匹混搭和皮质三种材质。图中车型为2018款 230TSIDSG 豪华型，座椅材质为皮布混搭，后排中间座椅配有头枕，很是贴心。车内部分储物空间展示，蔚领采用掀背式的后备箱盖设计，使其开口较大，589升的后备箱空间足够应付日常家用。此外，还支持后排座椅放倒，最大可扩充至1507升，进一步提升载物空间。动力方面，蔚领分别搭载了 1.5 升自然吸气发动机和 1.4 升涡轮增压发动机，其中 1.5 升发动机的最大功率为81千瓦 ,110PS, 6000转每分钟，最大扭矩为150牛米，每3800转每分钟。而 1.4T 发动机最大功率96千瓦 ,131PS, 5000转每分钟，最大扭矩225牛米 ,14003500 转每分钟。传动方面，匹配的是五速手动、六速手自一体和七速双离合变速箱。车型小捷，大众的品牌力加上亲民的售价，让其拥有不错我竞争力。对于预算不高但是想体验到德系车魅力的消费者是个不错的选择。全文总结，无论是简约不简单的明锐旅行车，或是年轻运动的悦朗，亦或是拥有德系魅力的蔚领，各有各的特点，不同的是他们的样貌、个性和气质，相同的是他们都可以带你去想去的地方。就像一双鞋对于女生的意义，一辆适合的旅行车能为一场旅程增添不少乐趣。雨季将过，选择一款喜欢的旅行车，带上爱的人去看世界吧。